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小酱之命理讲堂。今天小酱之主要给大家讲讲，从你的大拇指看你的老了以后状态。太对了，老了以后你的家庭地位是怎样的？是坐着享清福的皇后，还是仍需努力批阅奏折的皇上，或者是还得继续带孙子孙女的皇太后？这有张大拇指与你的退休状态测试图，能测出你退休后的状态，赶紧带着朋友们一起测试。从你的大拇指看你的老了以后状态，太准了。放下手机，一起伸出右手的大拇指，观察第一关节和第二关节的长短，就能知道你退休后的状态了。据说超准哦。伸出右手的大拇指，观察第一关节和第二关节的长短，对照上图，看看你是属于哪种类型。上面比下面长，为爱献身型退休后，你需要继续照顾家庭，因为爱而继续承担起照顾孙子的责任。不过，相信你一定会乐在其中的。毕竟，现如今带孙子已经成为中国最好的职业。中国的爷爷奶奶们具备教师的水平、医生的能力、保姆的耐心、厨师的手艺、雷锋的精神、运动员的体魄、专业司机的技术，兢兢业业，任劳任怨。B 上下一样长，悠闲享福型退休后，你是享受生活的类型，约上3、5好友爬山、唱歌，定期跟老同学聚会吃饭，牵着老伴的手环游世界，还参加老年大学学习新知识的人就是你啦。这样的你不用劳动，不用费心思，也能过上很好的生活，是一个可以享清福的人。C 上面比下面短，忙碌不停型退休后，你很有可能重返工作岗位，并不一定是因为钱，而是社会岗位需要你，需要你的知识、经验和能力。你是一个闲不下来的人，哪怕退休了，也还想继续发光发热。这样的你十分热心，很受大家的喜爱，但是也要多关心自己，注意自己的身体健康哦。第二，7种一招小人的手相特征，看看你有吗？有的人在职场中总是招小人陷害，而有的人则总有贵人相助。那你是容易招小人还是遇贵人呢？下面从手相的角度为你整理了7大易招小人的手相，快来看看你有没有吧。1. 小人纹多，小人纹位于食指根部，倾斜的几条纹路，没有斜纹的不容易犯小人，一般人都会有几条，越多越会招惹小人，如果过多的话，则可能会招惹官非。2. 小指长度不到无名指第2个关节，小指长度不到无名指第2个关节，这种人天性单纯、固执，语言表达能力差，人际关系往往处理不好，特别容易因轻信他人上当受骗。这样的人容易招小人，并且最不适合经商做生意，需要小心被骗，导致血本无归的糟糕情况。3. 小指底部一节最短，小指底部一节最短之人，其人一般都是个性天真，容易轻信他人，且体力不佳，意志力薄弱，极易沾染上一些不良习惯，给人可乘之机。4. 智慧线横七竖八，在手相中，智慧线代表着一个人的智商和情商。如果智慧线横七竖八的，这种手相的人也容易遭到小人的陷害。这种人通常情商都不高，说话比较直，虽然并无恶意，但是无形之中也总是会得罪不少的人，所以容易遭人记恨，而遭到陷害。5. 肩行掌，肩行掌的人属于不用操劳的命格，只有手掌颜色发红的情形下，会为自己家庭操劳一点。这种手相的人很会享受，但需注意不要过于逞口舌之快，容易得罪人，招人陷害。另外，这种人往往感情用事，
外貌协会，要经历好几段感情才能有所收获。而在事业上，这种人应避免目空一切，觉得什么好做什么，应该要做自己最擅长的事，不然就会做一次败一次。6. 横纹穿插事业线。我们每个人的手上都会有3条主要的纹路，分别为智慧线、命运线和事业线。如果一个人的手上有横纹穿插自己事业线的话，则表示在生活中会容易遭受小人的陷害。这种手相的人在事业上很容易招致他人的眼红和妒忌，而遭受到陷害，从而干扰自己事业的发展。7. 感情线纹路杂乱，在手相中，感情线代表着一个人家庭、生活等方面的运势。如果一个人的命运线纹路杂乱的话，则表示其家庭不和睦，经常会有争吵之事发生。在平常的人际交往和生活中，也容易招致别有用心之人的陷害，容易听信小人的谗言，被人从中作梗。这种手相就是典型的招小人手相。第3，天生有好运势的女人手相。一手掌多财帛纹，财帛纹也称为钱财纹，指小指和无名指中间下方的短小斜线。财帛纹越多，身长且粗直，代表此人进财越多，财运旺盛，福禄双全。有这种手相女人，意味着她们一生能享用的财富源源不断，就算自己出身平凡，家境普通，也能过着富足安逸的生活，求财顺利，能嫁得家境富裕的好夫家，不仅夫妻感情亲密，还能帮旺夫运，生财有道。有这样手相的女人，生活能过得舒心安稳。2手掌多守财纹，守财纹就是在手掌感情线的上端，平行于感情线的线纹。有这种守财纹的女人也是有福气的，虽然可能命中带来的福禄不多，但是能够依靠家人、丈夫或自身的努力守住财富，积累财富，有很好的理财能力，善于精打细算，知道如何管理钱财，而且并不会为了守财而只进不出，能敏锐地抓住财富商机，也是能有富足的生活。3食指有3约纹，在食指上面有一条横纹的话叫做指节纹，如果食指有3条指节纹的话就叫做3约纹。这种人一生不缺钱财，多进财机遇，能有丰厚的财富。这种人命中是有福禄的，而且往往都是由姻缘带来。女性的话，出嫁后的生活状态会更好，婚姻幸福，也有机会嫁入家境优越的富贵人家，物质生活富足，衣食无忧，生活美满安逸。4掌纹深刻清晰，手掌的纹线蕴含着运势变化的信息，掌纹杂多混乱，寓意此人运势多曲折，常有意外变动出现。掌纹深刻清晰与否，能够反映出此人的思维智慧和行为方式。掌纹深刻清晰的女人多智慧超群，心思敏捷，做事情有章法，有清晰的人生规划，并且有足够的意志力去执行。这样的女人性格也比较坚强，能明白自己所求的是什么，对待感情清醒理性，能选择最适合自己的婚姻。具有事业心，有不服输的韧性，能成为事业型的女强人，在事业上能取得很不错的成就，财运顺利，能靠自己的努力获得安逸富足的生活。5手掌柔软圆厚，手掌以厚实圆润，色泽健康红润为吉，肉主阴主富，手掌厚而富弹性，皮肤光滑柔软，表示此人气血充足，元气充盈，说明此人身体健康，诸事无碍，运势顺利，能健康长寿。高寿也是一种福气，这是用金钱也买不到的财富。有这样的手相女人，生来就是享有福禄的，命中财富深厚，福禄天成，是天生的富贵命，一生财运顺利，免于奔波操劳，就算生在平凡人家，也是家庭幸福，身心充盈，安逸无忧。
6. 掌心厚实有凹陷，手掌就好比聚宝盆，掌心好比聚宝盆的盆底，掌心的薄厚深浅能看出此人一生的财富多少。掌心厚实凹陷的人能聚财守财，积累下丰厚的财富。有这种手相的女人也是天生的富贵命，有很强的理财守财能力，持家能做到井井有条，生财有道，能够帮助丈夫守好财富，自己也能利用出色的理财能力赚取财富，积累下丰厚的家底，老有所依，能安享晚年。7. 太阳丘高隆，太阳丘代表着财富、财富、才能与名声等。手掌中太阳丘隆起，说明此人具有很强的赚钱能力和理财能力。有此手相的女人，性格坚毅但不苛刻，为人厚道，婚姻成功，是持家理财的一把手，在外能有出色的理财能力，能够在自己的事业上大放异彩，赢得出色事业成就和社会名望。对内也能持家有道，婚姻幸福美满，属于大富大贵的手相之一。8. 木星丘饱满圆润，木星丘能反映一个人的积极程度和上进心。木星丘饱满明润而富有弹性的人，大多对财富和权力具有强烈的欲望，热衷名利，意志坚定，能够凭借自己的智慧和能力，在财富和社会地位上取得耀眼的成就，往往有成为富豪的潜质。若为女性，也会是事业型的女强人。不过有这样手相的人对待感情一般也会比较强势，所以在选择伴侣时，最好是选择性格互补类型的，或者是更具有忍耐和包容心的人，这样婚姻生活也能美满幸福。农村人讲究手有金钱纹，一生财追人，快看看你有没有金钱纹。农村关于手相、面相之类的卜卦学说之多，已经不需多言，基本上人人都能说出来几句，而且大多数人也都认识几种所谓的面相、手相。而今天咱们就来说说农村一种常见的手相学说：手有金钱纹，一生财追人。看看这种说法到底是什么意思，有没有道理？手有金钱纹，一生财追人。从金钱纹这种手相的名称和一生财追人这句话的意思就可以明白，手掌上面有着金钱纹的人，一生都是财运通天、大富大贵之人。那到底金钱纹是什么样的呢？金钱纹是手中掌纹的一种，一般位于人手指、无名指的下方，形状一般为三角形或者菱形，只有极小的几率出现米字形。人们认为金钱纹是掌管一个人的财气，金钱纹显示的越是清楚，则说明财运越大，生活必定财源滚滚。当然，除了以上所说的金钱纹外，这些富豪才具备的20种手相特征，普通人占了1种就小安，2种是小富，3种是大富。我们也千万不要错过。1. 手掌柔软有肉。如果一个人的手掌柔软有肉，几乎看不到青筋和血管暴露，这种人大多属于先天有福之人，为人聪明能干，头脑清晰灵活，无论做什么都能做得比较出色，在事业上容易成功。财运极好，尤其是偏财运，非常的有投资方面的眼光和天赋。2. 有贵人线。所谓的贵人线又叫做生命辅助线，指的是在大拇指的下方有一条圆润清晰的弧线纹。此纹长得较为清晰显眼的人，大多贵人运非常好，在事业和生活中经常容易得到贵人的帮衬，特别是每次遇到困难，总有贵人助其渡过难关。3. 小手指长而不歪斜。小指代表了一个人的社交与表达能力，它标准的长度是到无名指的第2指节，小指过长的人多半善于辞令，应变力强，这种指型最常出现在一些政治家的手上。而小指短的人较不善于表达，话说的少，事做得多，为人亲切富同情心，属于心地好的人。小指越长，说明你更有才华和财富运，处事作风也会更加圆满。
拥有一个直肠的小指是非常幸运的，但是小指长度接近无名指的长度，则表示特别喜欢出风头，过犹不及。4. 财运线六绣纹清晰。六绣纹在西洋手相又称成功线、太阳线，中国手相学中称为偏财纹、禄合纹、异禄纹。此纹主要为出现在无名指下之掌上直纹，小指下之直纹亦称六绣纹，而西洋手相称之为水星线。一般所谈的仍是以无名指下之六绣纹为主。此线代表意义良多，如贵人运、智慧强、有偏财运、异性桃花、第六感之灵感强、有名声、事业上之幸运，还有健康运等，更属于老年运佳，给人生有完满的结局。六绣纹的出现均代表吉兆，如果无名指下之六绣纹很长又清晰、明显、秀气，中国手相又称为禄马纹。凡有此纹者，皆主富贵，天下一品。即使玉柱纹不算太好，也能一生平顺享福。5. 手掌有财库。手掌中的财库指的是手掌心的纹路交叉成三角形或方形的闭口。掌中财库较为明显的人，一般财运极好，属于天生的富贵命格，挣钱也比较的容易和轻松，不用太辛苦，能够积攒下丰厚的家业。而且这种人一般不喜欢受人管束，不喜欢替别人打工，喜欢自己创业，凭借着自己的才能，往往能够把事业做得风生水起，收益不菲，日子也是越过越富。6. 掌心藏水。你可做个试验，先把手伸直伸平，就是放在水平位置上，然后把杯子中的水倒在手掌中央，1分钟后观察留在手掌中央的水，看看有多少。水的多少代表你的财富多少。所谓的掌心藏水，指的是手掌平摊开，掌心部位凹陷下去，倒一些水放在手心也不会溢出来。这种人善于理财，也比较的喜欢存钱，能够积攒下丰厚的家业和财富，属于典型的发财手。7. 手掌厚实有弹性。手掌厚实有弹性的人，身体健康，活力充沛，财运事业基础好，不管是生活还是工作都充满干劲，努力进取，最有赚钱的本能。其人在求财上有聪明的头脑和灵活的智慧，会为了实现自己的理想而不懈努力。有此手相特征的人更容易富贵。8. 大拇指第2节纹多。在大拇指的第2节处，无论有横纹还是竖纹，其人都很善于积攒财富，纹路越多，表示积攒的财富也越多，而且这类人多靠勤俭致富。9. 中指比较长。中指长得长的人，对权力和财富有很强的追求欲，很希望自己能出人头地，过上富贵的生活。因此其人会为自己制定长远的目标，并且会付出很多的努力去争取达到。而且其人也很有头脑，做事大气，不拘小节，不会为一些小财小利而动心，从而做出错误的判断，因此这样的人更容易大富大贵。10. 食指上有3约纹。一般情况下，在食指的关节处有1条横纹叫做指节纹，如果有3条横纹的话，就叫做3约纹。有这种纹路的人往往财运很好，一辈子不缺钱花，而且往往都是得自于异性的帮助而发财。例如男人可能娶到很有钱的老婆，女人会嫁一个有钱的老公等。11. 木星丘发达。在手相中，食指根部的位置被称为木星丘，假如此处长得饱满隆起且气色明润的话，其人财运必佳，而且大多是靠经商致富，有成为之富豪的潜质。13. 男人手如棉，身边有闲钱；妇人手如浆，财帛满仓箱。男子为阳，女子为阴。手掌的肉属于脾土，脾土主后天物质世界，也主偏财。男子先天阳气盛，那么肝胆克制脾土的力量就大于女子；女子先天性阴，肝胆克制脾土的力量本身就小，所以男子手软代表脾土旺盛，女子手硬代表脾土旺盛。
那么脾土旺盛的人必定财运丰厚了。俗话说，福后积银钱，富贵是有来头的，贵的前身是为人民服务，富的前身是修桥补路、慈善施舍而来。那么我们一旦富了，一定要知道如何做。慈善捐助、体恤贫苦、捐资助学，都是非常好修复的慈悲本行。手掌厚实有弹性，手掌厚实有弹性的人身体健康，活力充沛，财运事业基础好，不管是生活还是工作都充满干劲，努力进取，最有赚钱的本能。其人在求财上有聪明的头脑和灵活的智慧，会为了实现自己的理想而不懈努力。有此手相特征的人更容易富贵。16大拇指第二节纹多，在大拇指的第二节处，无论有横纹还是竖纹，其人都很善于积攒财富。纹路越多，表示积攒的财富也越多，而且这类人多靠勤俭致富。17中指比较长，中指长的人对权力和财富有很强的追求欲，很希望自己能出人头地，过上富贵的生活。因此其人会为自己制定长远的目标，并且会付出很多的努力去争取达到。而且其人也很有头脑，做事大气，不拘小节，不会为一些小财小利而动心，从而做出错误的判断，因此这样的人更容易大富大贵。18食指上有3约纹，一般情况下，在食指的关节处有一条横纹叫做指节纹，如果有3条横纹的话，就叫做3约纹。有这种纹路的人往往财运很好，一辈子不缺钱花，而且往往都是得自于异性的帮助而发财。例如男人可能娶到很有钱的老婆，女人会嫁一个有钱的老公等。19木星丘发达，在手相中，食指根部的位置被称为木星丘。假如此处长得饱满隆起且气色明润的话，其人财运必佳，而且大多是靠经商致富，有成为之富豪的潜质。20手中多财库，在手相中，小指的根部称为水星丘，此处的竖线被称为财运线，是一个人财运好坏的重要标志。假如财运线长得伸直有力，或者有多条伸直的财运线的话，其人的财运会非常好，很容易大富大贵。假如水星丘与太阳丘之间的部位出现十字纹的话，表示其人亦有意外之财到来，比如买彩票中奖等等。亦拥有双鱼纹之人，这是一种比较罕见的手相纹路。双鱼纹的位置在于指拇指下方和掌心交汇处，手掌中出现的半弧状的交叉纹，形状像一个鱼形。拥有这种手相的人文采出众，学习能力和写作能力俱佳。有这样的掌纹的人往往能力过人，才华横溢，智慧超群，而且运气很好，一般都能成为行业中的成功人士。成功以后房子车子不在话下，是属于有名有利的人。倘若这种手相的人手掌红润，掌纹细腻，那么这个人官运好，依靠自己的努力会踏上官职。2拥有玉颈纹之人，一般的颈字纹都是比较小的，由小杂纹和小细纹构成，这样的小颈字纹运势有多大可想而知。那么玉颈纹就不一样，玉颈纹是由双事业线和太阳线、财运线构成，形状大，运势也大。手相玉颈纹之人，事业运势很强，步步高升，绝非池中物，一飞冲天，指日可待。手相玉颈纹之人，百年难得一遇，学习时期就是天之骄子，颇有惊人才华，工作后注定会飞黄腾。假如在您的手相上有玉颈纹的话，成年后事业运势很强，步步高升，并非等闲之辈，事业成功指日可待。手相上有玉颈纹之人，百年都难一遇，年轻时上学期间就是天之骄子，颇有惊人才华，工作后注定会扶摇直上，必定是富贵之人，可喜可贺。3拥有元宝纹之人，这个纹路才是真的元宝纹，它是由杂纹、生命线和智慧线
或者由财运线搭上事业线形成的纹路。如果同时掌形丰厚，颜色红润，手型端正，那么元宝纹的运势才能够得到彻底的发挥。掌中有元宝纹，早晚都能富。生命线和智慧线可以称之为手掌上的天地双纹，看命运好不好，运程顺不顺，多数就是看生命线和智慧线的长短粗细。而如果生命线和智慧线的交叉点位于掌外，分叉纹路有几条，就表明一生财路有几条，延伸的越长，就表明钱财越多。这样的人生来含着金汤匙，此生注定横财不断，通过生意发家者也大有人在。手心元宝纹，四角不漏，属于大财库。一般来说，元宝纹代表有强的聚财能力。而对于女性朋友来说，元宝纹配合好的感情线，手心元宝纹更大的作用在于旺夫之财，说明你是你丈夫的贵人，婚后可帮助他提升运势，事业更加顺利。第二，40岁前有望暴富的手相，你的手相如何？十指连心，可见手对于身体是何等的重要。自古以来，我们从手相可以看出一个人的身体健康与否，直到现在，中医学中还在沿用。例如，在消化科方面，可以通过看手掌有无肝掌来断定有无肝硬化。这样看来，学会看手掌还是很重要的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哪些人的手属于卧财手，40岁前有望暴富。一、人缘线。人缘线位于小鱼际处，向着手心方向延伸，通常有1条或者2条、3条。如果一个人的人缘线不仅向掌心处延伸，而且还顺着中指向上走，则拥有这种手相的人会在婚后发富，也许是丈夫有潜力，也许是爱人能力强大，能相互扶持，走向富贵。二、生命线。生命线就像它的名字一样，是主管生命的线。如果线路顺畅且清晰，代表的是身体健康，有高寿的寓意。如果一个人的生命线的起点位于拇指和食指之间的中心，然后分2条线向下走，而且都还清晰可见，拥有这样手相的子，命中的财富也是数之不尽，而且不动产有很多，多属于成功人士。3、财运线。理想的财运线如同针一样笔直延伸，并且不受障碍线的阻拦。出现这样的财运线，意味着收入稳定，有存款，有证券、不动产等资产渐渐增加，没有大难大灾，事业稳定，走入正轨，能过上较好的稳定生活。4、事业线。事业线又名冲卦纹、土水形掌财称之、冲天纹、玉柱纹、天喜纹、纹笔等，在西洋手相学称为命运线。它的起点有很多不同的地方，但终点必在中指下的土星丘。事业线的起点不同，而会有不同命运开拓性的形。手中的事业线从智慧线上开始，为大器晚成。这类人在中年后才开始起好的事业运，事业上才能步步高升。5、断掌纹。拥有断掌纹的人因为婚姻线和智慧线重叠一起，所以具备智慧和感性的双重性情，一般比较睿智、聪明，判断力强，能力强，比较重感情，爱憎分明，做事果断，利于事业发展。对朋友亲情敢爱敢恨，大多是付出比较多，不计回报型的性格，会得到亲朋好友的信任，贵人较多，有恒心和耐心，具备敢打硬仗的性格，所以往往能成就大事。如果手掌很厚、很宣、很软，那是更好。很多有名企业家、官员、业界名人具备这种手相的人较多。第3，手相能看出轨外遇信息。婚姻线顾名思义，就是代表一个人的婚姻运势与走向。婚姻线外形的好坏，也体现出命主的婚姻运势特点。如果手中的婚姻线延伸至金星丘，
那么其人在结婚之后出轨的概率相当高。有这种手相的人，可以说是天生的多情种。这样的人不但对于爱情容易缺乏忠诚度，对于墙外桃花也毫无抗拒能力，经不住诱惑，甚至期待多方面的感情。这样的人婚姻比较难以和谐和持久。三线同源，即感情线下垂，与智慧线、生命线连结在一起，则其人在感情与理之间常混淆不清，因而做出傻事，以致男女之间麻烦事很多，事后又追悔不已。此特征的人称为感情糊涂型，因为感情线压在理智线上，导致感情用事而不顾理智。失去理智的婚姻当然会弄得一团糟。感情线与智慧线之间出现很多交叉符号时，也往往亦有外遇，并且亦有多段外遇。相对较轻或短暂外遇，但极有可能会外遇多次的手相。两条婚姻线极其靠近且长度不一的人，表示会在三角恋爱的关系上发生问题。如果上面的线较长的话，表示在结婚前会跟其他异性发生关系。相反的，如果上面的线较短的话，表示结婚后会跟其他异性发生关系。有三条婚姻线的人，这样的人主爱情复杂，贞操观念薄弱，且容易流于风流和多情。但若是智慧线好的话，说明他有一个聪明的头脑，因此就会可以避免与对方发生纷争。婚姻线特多4条以上，这样的人婚姻上特混乱，没有一个能让他留恋的婚姻，享受肉体的乐趣多于精神。因为他是一个频欲的好色之徒，所以很难过健全的家庭生活。感情线下垂弯曲且长度较短，一般有这种手相的人，自我意志能力较弱，有吸引异性的本能魅力，对异性容易一见钟情，不计后果。在开始一段感情时，热情冲动的他们很容易爱上对方，也极其投入，犹如烈火一般激情燃烧。可是当时间一长，最初的新鲜感过后，双方的感情会被淡化，也就变得不再稳定。一个新的诱惑很容易就会使其见异思迁。轰轰烈烈的爱情才是他们飞蛾扑火的原动力，所以有这种手相的人，一般爱情都不会长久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记得给小酱汁点点关注和小铃铛，小酱汁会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有趣的命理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